这个保洁点评，荷姆斯海峡的真实状况，可能跟你我想象的、理解的完全不一样。我们看到全世界都在盯着这一张图，这个是透过卫星的定位，透过船舶的定位系统，我们来了解这些的船只，全世界的船只在荷姆斯海峡到底能不能流动。可是没有想到，在曼哈顿的一家投资顾问公司，他干脆就派了一个人实地跑到现场，那是冒着生命危险，而且他真的曾经被抓到，可是幸好他逃出来了。他就告诉我们说，现场的状况跟你在地图上面，跟你在卫星上面看到的完全不一样。现在这里流通的船只越来越多了，你现在看到流通的船只比你知道流通的船只大概多50%到1倍以上，而且每天流动的速度还在增加。他说，伊朗他没有要封锁荷姆斯海峡，他也没有放水雷，他也没有放炸弹，他干嘛？伊朗现在要的做的是，我就是要控制这个海域。现在这个报道流传了以后，震惊了全世界。原来这个地方逐渐在开动，原来伊朗要的是这边的所谓的我能够收税，我能够收保护费，但是伊朗真的做得到吗？还有，川普现在已经威胁了，因为这个动作对川普来讲太难看、太丢脸了。如果未来我花了这么多的时间，花了这么多的钱，付出这么大代价，结果让伊朗坐收渔翁之利，让伊朗能够控制荷姆斯海峡，等于说，对于整个川普来讲，威信大失。接下来的24小时是关键时刻，24小时，川普会不会狂轰滥炸？他如果不能狂轰滥炸，让伊朗妥协的话，那荷姆斯海峡未来真的就被伊朗掌控了吗？好，我们今天请到4位来宾，对台湾首位的财经专家黄仁松，你好，大家好。好，这是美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阳，大家好。好，第3位是资深媒体人张宇轩，好。好，第4位是资深的分析师封开平，大家好。好，是我刚刚讲的，搞了半天，我们对于荷姆斯海峡的理解都错了。对，搞了半天，我们看到了在曼哈顿有一家公司，居然派了一个人，那个人会4国语言，跑到这个地方来，他做了一个报道。对，做了一个报道，告诉我们说，搞了半天这个的船开始在流通，搞了半天美国的盟友都在跟伊朗谈条件。没错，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在荷姆斯海峡所有船只的应答器来说，我跟他讲都是假的。为什么呢？因为目前为止，大部分很多船只，他们甚至没有打开应答器，关了。他们偷偷的经过了这个海峡，特别是很多油轮啊、天然气轮都经过这样的一个状况，而且很多人还是川普口中说，你们要跟我站在同一边啊，日本啊，还有很多欧洲国家都在跟伊朗偷偷的缴钱通过这个海峡。不是一个非常讽刺，就是川普人讲，你们的油要经过这里，你们油要经过这里，你们要自己想办法经过这里，对，经过通过，对，就他们想办法了，是他们想的办法是什么？跟伊朗谈条件，跟伊朗付保护费，对，然后呢，1桶油，对，收1块美金，对，没错。现在对这个川普比较尴尬的是什么？因为川普现在呢跟伊朗2个国家打的这个死去活来，他不是已经下了一个最后通牒令吗？他说了，我摧毁伊朗的这个基础建设只要4个小时啊！如果伊朗不妥协，每一座桥都被炸毁，然后这个发电厂会燃烧，永远都无法再使用，讲得非常狠的，对不对？但是伊朗这边呢，他偷偷一直在那边数钱，根本就不理你。好，为什么这样讲呢？事实上，这主要是这样子的，因为他们这个要通过荷姆斯海峡，主要通过这个哥什姆的这个群岛，然后经过这个拉拉克岛之后，将来出去荷姆斯海峡。这是需要什么？这需要有革命卫队帮你带进来之后，而且他要审查。就我要知道说，假设今天是刘宝杰，你的船要经过，你要给我你的船的这个号码、你的股东、你要运什么东西到哪里去，经过我的审查之后付钱给我。那付钱给我的话，你可以付人民币啦，或者是付这个所谓这个虚拟币，什么都可以付给我，有相关的这个检查程序，而且我就是不要美金，而且这个检查程序是相当严格的哦。他就说，现在目前为止来说，有包括说像中国、俄罗斯、印度、伊拉克、巴基斯坦等5个国家，然后包括说像马来西亚、泰国、菲律宾、法国、日本都过去的一个状况。也就是说，他们其实是付钱给他，付钱了。对，那甚至连公司长都说没有错啊，我们的确有跟他这个接触的一个状况啊。好，那所以来说，川普就很生气啊。川普今天最新不是就说，为什么伊朗可以收，我们要的话也是我们来收啊。所以看起来的话，针对荷姆斯海峡的收费制度来说啊，美国似乎是他知道伊朗在收，他也想染指这一块大饼。你刚才讲的，过去在过这个荷姆斯海峡，是我是经过格什姆岛这个地方比较宽，那我这样绕过去，对。可是现在没有想到，伊朗革命卫队就说，不行哦，你要在科斯姆岛跟拉特他们开辟了一个新航道，是新航道，就刚刚讲。像石头所说的，你这些国家你要跑到杜拜，他们每个国家都有他的代理人。对，没错。代理人以后，我开始谈条件，谈条件以后，我把我的资料交给你，我这艘船有多大，这艘船的船员名称有多少，这艘船运什么东西的，运多少东西，对，全部交给伊朗之后，伊朗还要打电话给上面的船员说，我刚刚收到一个资料，这个资料是真的还是假的？他们还要跟船员对话，对，然后跟船员对话了以后，他们的革命卫队就出来，对，等于说带船，对，像引水人一样，把他带离开这里。所以我们刚刚不是看那个图吗？他说。
现场的状况，对，比你看到经过荷姆兹海峡大概多50%到1倍之多。对，没错。而且他这次是这样子，因为过去一段时间就往这样走，对不对？他这次还会把它引导进这个拉拉克岛，拉拉克岛就是完全你看进入伊朗的水域里面嘛，所以这就等于是革命卫队开了一个水域，这个是安全通道，然后由我来控制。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个根据实际去采访的人就说，上面有非常多的无人机在那边飞来飞去啊，所以真的完全被他们控制住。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川普会那么生气。他说要收也是我们来收，好，所以现在来说啊，荷姆兹海峡可能变成接下来的一个重点哦。好，那我们就讲，那为什么会有这些讯息出来呢？主要原因就是一个在曼哈顿叫 Centrini 的这个公司呢，他派了他旗下会精通4种语言的一个分析师，他们叫做分析师3号，来到了这个杜拜，来到这个地方去调查就是说，因为我们知道说，其实在过去一段时间来，我们看到都是媒体的报道。我跟他讲啦，真正厉害的这个研究机构，他真的会到现场去看，亲自看。真的，现在我们讲一个历史的故事，在大家最知名的就是之前的拿破仑的跟这个英国军队在滑铁卢作战的时候，当时镇守在这个英国的是他们来自罗斯柴尔德的他们的第三个这个孩子。也就是说，我们常常讲，这个世界有第6级，有第6世界、第6帝国，这个全世界最神秘的帝国就是罗斯柴尔德家族。而罗斯柴尔德家族都是靠发战争财起家的，而罗斯柴尔德家族发的战争财的第一桶金就是滑铁卢战役。而滑铁战役里面，他们跟这次一样，我不是道听途说，我不是凭猜测，他是凭真正有人在滑铁卢拿着望远镜看的。对，那怎么说呢？他们就当时因为他们老三的当时在这个伦敦金融城不是一个很大的人物，就他们怎么做呢？他们就到滑铁卢去，真的在看那些战争，他们是真实的在那边看了之后，看到说，这个拿破仑战败了，然后就赶快把消息传回到伦敦去。就那老三呢，他又演了一出戏，他就装了他很沮丧啊，然后就开始卖股票、卖英镑。对，大家以为说真的是这个整个英国打输了吗？就没想到他们是这样。市场整个就大崩跌，然后这时候呢，老三就趁机呢，把所有的这个能够买的资产全部都买光光之后，后来才传回来英国大胜。对，英国大胜之后，他们因为这样之后，在他们金融城呢赚了非常丰厚的一桶金。所以罗斯柴尔家族变成世界第1富豪的第1桶金，是这么来的。对，所以你看实地观察，这才是真正厉害。所以你看，他就派了一个人去了嘛，派了一个人，这就是一个正常的这个程序都是这样。然后他带了一个这个小箱子，里面有这个小米手机啊，还有古巴雪茄，这个就是用来贿赂那些船员的啦。还有美金15000块，还有一个云台，还有一个麦克风，就去了。就去了之后，他就抵达到杜拜。到杜拜的时候，你知道他还说什么？他就说：“我想要去这个前线去看的时候，就有人就说：几年前有个阿联的渔民呢，他不知情的状况进入了伊朗海域之后，就被革命卫队抓了之后，就没想到后来把他送回到阿联酋，结果没想到装在一个桶子里，已经被切成了72块，下塔。对，所以这很危险啊，很危险的。当时他还是这样去，他是从这个杜拜抵达到这个阿曼，到阿曼的时候呢，他就这个要签约，说：你真的出去的话，你要这样，你不能够这个所谓的报道啊，然后不能够摄影啊，不能够资讯传播的这些誓约书，就这样。”就后来他当然是签啊，当然签了之后，他们就收他的这个东西啊，收他的东西他就给他们钱呐，然后给他们这个雪茄就解决了，他们就没有收，好没有收，没有人敢出船了。后来他怎么办？他就靠一个快艇就出门，就找一个快艇，就说我们要去看这个海豚啊，还看海豚 ，OK， 你就去吧。然后就这样子，而且给这个敢出船的人出船，结果他们就去了，他们就到前线去看，所以才会有我们看回来不一样的报道，就是这个样子。然后而且夸张是。他不能摄影吗？是。后来他戴的那个眼镜是有摄影功能的。对，他就是用这个最新的这个 Meta 推出的相关的摄影功能，这个在那边拍照。他就说，渔民口中说，海上游轮每天都有4到5艘的游轮关闭自动应答器，然后悄悄通过海峡，然后疑似中国的这个船只正在通过，然后也包括说还有悬挂什么印度、马来西亚、日本一大堆的，还有这个希腊、法国。阿曼还有土耳其等等国家，虽然就说非常多的船都经过这个地方，这是他们实际的这个报告。然后因为他们就说，这个船比想象中更多啊，但是怎么收费呢？他们又遇到了一个当地的一个酒吧里面有一个分析师遇到一个希腊籍的这个澳大利亚籍的船员，就跟他说伊朗收费站的所有的状况，然后他的船正在排队。他说4月2号统计一天就有15艘船穿越了荷姆兹海峡，对，所以等于说有非常多船都经过，而且他讲。当时比如说荷姆兹海峡过去的一天是1000艘，100艘，对
100艘，他说现在是15艘，当然比以前少很多。可他说每天都在增加。对，没错，他说整个程序是就如同刚才宝杰讲的，会有中间人，中间人之后，确认完 confirm 之后，打电话给革命卫队，革命卫队再会跟这个船联络，立即你是哪一艘，好，就这样过去，引水人把它引过去的一个状况。那计价方式就是一桶的话就是1块，那如果一艘的话油1块钱，那如果是1艘的话就是200万美金，然后这个用什么？用伊朗利亚尔，你用伊朗利亚尔付也可以，那用人民币付也可以，或是稳定币、加密货币付也可以，所以才跟你讲，原来啊，这里面的这个在荷姆斯海峡发生的事情，跟我们外界想的不太一样。而且为什么刚刚讲到川普会这么生气？是我打了半天，结果你伊朗控制荷姆斯海峡，对，我美国1毛钱都赚不到。是，而且过去美国称霸天下就是我所有地方航行自由，你要打破它。对，第二个就是现在伊朗我要收费，而且伊朗很故意哦，是我不要美金，是跟美国有关的我都不要。对，我要干嘛？我要人民币，我要伊朗币，我要稳定币，我什么都可以。是，这不就是破坏你美元的这个价值吗？对，应该这样讲了。现在目前伊朗他想办法要把整个荷姆斯海峡，如同是这个土耳其的博斯普鲁斯海峡一样，就说我可以控制这个海域，我要经过的时候你都要经过我的同意。那这样的话当然是让川普没办法接受啊，因为这个如果按照这样的话，土耳其之所以在国际上有地位，就是他掌控了博斯普鲁斯海峡，那你又掌控了这个。这次战争让你掌控了这个荷姆斯海峡，让你实体化，那反而是让你的国际地位增加。中东很多国家和欧洲很多国家、亚洲国家都看你的脸色，所以这件事情，你说川普能够接受这样？他不能接受，当然不能接受。所以来说，接下来的话，搞不好双方的重点会摆在哪里？摆在这个荷姆斯海峡，或者现在有一个这个川普有说嘛，我们收费也可以啊，还是接下来会变成是美国跟伊朗两个国家一起收费？我们不知道。不过我觉得至少这是什么？这是美国跟伊朗的一个共同利益所在。美国想收，伊朗也想收，两个国家或许可以因为这样就坐下来谈也不一定。而且现在对美国还有一个很尴尬的是，他不是全世界的老大吗？对。刚刚讲一开始的时候，伊朗只有针对哪里？中国、俄罗斯、土耳其，还有我刚刚讲的，包括这个印度、巴基斯坦。对。针对这5个国家，你们可以过。但现在呢？连马来西亚、连日本、连希腊、连法国，照理讲这都是美国的盟友。是。现在美国的盟友是老大你打架，是老大你打仗，是老大你开货，是。我们在偷偷底下付钱谈判。对，所以等于是这让川普非常不爽嘛。他们前天不是骂了英国，骂了法国，法国被骂后，好。我们还是不会出去，我们就直接给钱付钱，所以这个当然会让川普觉得说，你怎么可以这个样子呢？难怪他今天连日本也骂了，是，搞了半天日本也付钱了，所以他已经知道这些讯息嘛，所以他才会讲说应该由我们来收啊。但是由你们来收的话，你们要讲，你们要掌控这个地方啊。所以我才说接下来呢，川普会不会把目光焦点移到这个所谓荷姆斯海峡？大家都等着看。好，宇轩。因为这样讲的，你如果伊朗真的可以在荷姆斯海峡收费的话，你不要说你有很大的权利，因为你控制了一个全世界最重要的航道。更尴尬的是，你那是很多钱，因为现在有种算法是，它可以从1000亿美金一直到刚刚讲，你少则500亿美金，多则1000亿美金。那个如果在这里收费，那个利润是非常可怕的。首先你要知道啊，因为到目前为止，我们如果按照过去的运量，每天在经过荷姆斯海峡的油桶数大约2000万桶。哦，它这个计算方法非常简单，国小生都会算。法律哥，我就跟你讲，1桶1块美金，1桶1块，就这样就搞定。现在伊朗的定价是这样，因为你如果最大艘的货轮行经过去的，通常它可以载200万桶。它200万桶，它算起来，你听起来台币很惊人大概7000万左右。但他跟你讲说没有，因为1桶只要1块，代表说那是非常大的运量。可是当时也很可怕的是说，本来大家劝他不要去，是因为阿联酋有一个渔民不小心误入这个海域，以后，他被装了一个箱子回到了阿联酋。对，就像刚刚思忠所说的，我为了要震慑，干嘛？震慑就是要杀。而且要杀得很残忍。我要震慑，为什么大家会怕？是这个渔民不小心进来了以后，弄了一个箱子回去了以后，一个人变72个了。对，宝杰哥，这是他在什么时候得到呢？他是在杜拜的一个牌局，也就是说，他是先到了杜拜边境那边有做一定的程度的探勘。但我相信这个研调员他有讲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实话。为什么？第一个，他的确胆子很大，没有错。但为什么他敢进去？他说他在杜拜那边附近看探的时候，他发现有个地方叫做富查伊拉。那富查伊拉这个地方是干嘛呢？大规模的石油区。他说我吓坏了，为什么？我本来以为这边我们在当时华尔街看报道被炸得底朝天。他说我现场看根本没有，就只有一点点受损而已。比如说一整个大园区，然后只是刚好一架无人机，然后可能撞到那边。对，所以代表说很多东西都在做样子。所以他看到这个之后，他就发现说不对这边破坏的迹象也没那么严重那到底这个航行的过程，美国在做样子，伊朗也在做样子，大家都在做样子。对，那比如说甚至什么，我跟你讲，这个太离谱。他牌桌上还讲了一件事情，
就是他原本在那边的时候，我们刚才是不是有讲到一个什么克拉拉岛，对不对？对。然后他就说，然后他台中的朋友跟他讲说，我跟你讲哈，4天后那边哈，美国会被打，他连这个都知道。然后就他4天之后，他真的看一下形势，真的被打了。所以代表很多东西都在计划内，都是在他们的预期之内，搞不好双边都有商有量。就像我们当兵一样，所有东西小蜜蜂都知道了。对。所以你知道吗？当他过去的时候，他其实还有一个 detail。我们刚才是不是在讲说暗记的时候，包括你的船员资料啊？我跟你讲，因为我之前当过海巡嘛，我看他的那个安检的过程哦，伊朗安检这个船只的过程都比我们海巡还严格，有够细节。因为他很怕一件事情，你会伪造国籍。再来第二件事情，他说他上去之后有一个细思极恐的，他们当地都有当地的这种手机卡、信号卡，你知道吗？那个卡插下去哦，一登录，一打开它的 C 层哦，发现新世界。因为他原本以为说我在整个航机 AIS 上面都看不到的船舶定位系统都看不到的船，就他打开之后发现都在这。他们自己一样有一套自己的定位系统，他可以知道说我发出去的这些自动码、这些识别码、这些船在哪里。所以他行进的时候，为什么他一定要走内海？所以刚刚讲，我现在就懂了。之前讲说我要在杜拜或者我在哪里找接头我要付了钱，付了以后我把资料给他，他就会给我一个检查码。对，我心想你有检查码，然后呢伊朗会知道？没有，你还真的知道，因为他要给你一个 SIM 卡，这个 SIM 卡你弄上去之后，你的船在哪里？对，伊朗都完全知道。对，这也是对你的保密服务。如果你不在伊朗的 SIM 卡里面的话，他就随时炸你了。而且刚刚讲一个重点哦，我们平常刚刚讲了，你看啊，整个荷姆斯海峡都是走外面的通道。对。但宝哥，你仔细看，它现在都是走上面那边。对。你把它上面那边外面有群聚，我们讲一起感觉个怪怪的那个东西有没有？对。现在其实都走上面那边，因为底下那个都假的啦，那边根本没在走。那上面那边哦，就是所有你只要拿到 SIM 卡的，你就是按照他们内海去走，因为伊朗这样才可以保护你安全。听起来有没有很讽刺？伊朗才可以保护你安全。那为什么他觉得这件事情很怪？因为他到的时候，他上面有见证者，就是那个无人机在那边看他。那与此同时，他想说不对啊，我旁边那边就之前美国 A4掉下来的地方，然后就船还是一边在那边运，船还是在一边在那边走。所以当他整个行经他过去的时候，他发现一个概念。其实不是说人民币是现在交易的一个本位人民币反而不重要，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现在伊朗最担心的是美国透过离岸组织进行货币相关的制裁，你人民币、美金、法郎、日元，美国都可以针对你，所以大部分他们用的是叫做所谓的加密货币，或者是其他稳定币，对稳定币，其他的方式去替代。再来更有趣的是什么？他说，因为我有接触到很多的船舶，有中国。也有日本啊，日本也有在里面啊，然后也有其他的，比如说像是我们讲的挪威啊、希腊等国家。他说发现一件事情，中国人他们不用付钱中国船只没在付钱的，也就是整个伊朗基本上面对中国船只就拿过了外交关系，就是私底下有商有量，他们都不用付。所以中国跟俄罗斯的船就实际上过去了。对，所以他才说我根本没有什么人民币本位，因为人民币不用付。中国人没在付钱，所以大部分还是用其他的货币在运行。所以他观察到这个现象之后，发现他就想一件事情：除非美国后续加大这个轰炸，或者说把这个火力打开。我现在讲一个颠覆大家想象的事情，他整个报告里面最重要的一句话：伊朗希望荷姆斯海峡通行。那大家以为说荷姆斯海峡不但烽火连天，底下都藏着那个水雷，上面有很多的火炮，可以看现场状况，也没有鱼雷，也没有火炮，上面从船上面就那样看。每艘船看起来都很平静。他还有讲一件事情，我要跟你讲重点。他说水雷都假的，水雷都假的，根本没有水雷。大家什么小船、大船这些过去没有水雷，但是你知道为什么他最后被抓吗？我觉得这反而凸显出一个有趣的点，他被抓是因为他拍照。也就是他戴那个眼镜，然后他还拿麦克风嘛，还拿一只小米手机嘛。他被抓是因为他拍照，后来被人家抓包，所以他看到那革命卫队来之后，他忍不住就人就跳到水里面。后来回到岸际上的时候，人也没事。也就是说，其实在整个荷姆斯海峡里面，他们是希望能够让这个交通顺利去运行。所以你想想看，如果说只是怕被占领，代表一件事情。他们很怕这个里面的详情跟实情被外界知道，因为如果知道的话，我看美国跟伊朗本身两边再怎么谈下去也有点尴尬。吴董，这个报道完全颠覆大家对荷姆斯海峡的理解。本来讲说，你要么就是全开，要么就是全关。大家会说，没有想到现在搞了半天是搞了一个灰色地带，然后伊朗又透过这个灰色地带，没有想到他真的有办法现在控制荷姆斯海峡。伊朗控制荷姆斯海峡这点没有问题的但是请问你这个行为的中情局知不知道？当然知道，对，美军也知道，对，所以是美国同意之下的行为吧？美国同意，当然是美国同意嘛，因为美国如果要封锁荷姆斯海峡的话，对，有没有困难？没困难，但会发生什么事情？美国的汽油
3个月之内1加仑变成6块5块，川普就倒了。所以我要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让这些油轮经过。他早就在不断的供应，由美国自己供应给中国，供应给所有的需求的国家，一直把每一桶石油压低在100块美金左右。对，从来没有，他一直控制这个价格啊。那怎么控制这个价格？要量才能控制价嘛。所以这个事情当然是美国放水才做得到的事情了，这是第一个最明显的事情。你认为日本要去付这种钱，没有跟美国人打招呼吗？美国的盟友要付这种付钱，不都要先打招呼。当然要经过美国同意，他外交一定经过相关情报机构，是外交机构有经过同意的嘛？那你会不会太看得起美国了？现在不是，这他没办法，没办法，美国没办法，美国一定要把这个油源，就是它的汽油价格压低嘛，压低就扩大供应量啊。就他没有别的招，他有什么招？你告诉我。没招了，就这一招嘛。那这一招跟他打仗有没有关系？一点关系都没有嘛。所以代表了他们之间的沟通没有障碍哦。革命卫队跟他可以沟通啊，他让人革命卫队赚钱，你看到没有？所以他真的有一条线跟他在互动的。当然有线的嘛，搞不好美国还有人在里面赚的。这个想都不要想，这一定整套的流程有人帮他设计好的。但是这个事情跟川普的明天的决定有没有关系？有关系啊。川普如果不开放这条路的话，让整个汽油的价格高涨的情况之下，他在美国内部的民意啊早就崩盘了。他如果活那么久，美国人没有去上街抗议他，油价还算控制，就是油价就通膨控制住了嘛。通膨控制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要件，就是说他怎么样打下伊朗，怎么样取得荷姆兹海峡的控制权。那是川普他们那个，因为现在消息非常混乱。对。但是我上礼拜看到一个消息，就是说阿曼跟阿联酋这些国家已经有人开始付钱给川普了。但川普很简单，我修台委员那个时间长期战嘛，那怎么办？要钱。金主嘛，那金主已经给钱了嘛。川普你在赚那个小条200万，他赚那个大的好几亿美金他拿了。他卖的军火以外，还拿了很多钱给他。他的军费是由这些海湾国家提供的，你知道吗？他根本不怕啊，老神在啊，对不对？你看他的西腰山洞掉2架，炸掉，好你都不理你。还有林北科州，我有急嘛，这凯子在打仗嘛。你看台湾，我炸一台1亿美金，2台2亿美金，是2亿美金。阿联酋他们会付钱，当然付钱了。如果台湾你炸一条给我看看，台湾就算了吧。我们就说，哎呀，宇轩啊，我们开始为国牺牲了。我帮你立一个忠烈祠，让你进去。那个飞机我扛回家了吧，对不对？帮你救你，哪有这回事？张宇先慢，好走，是不是这样子？救一个上校，搞了一大堆，花了好几亿美金救一个人。对，台湾会干这种事吗？不会吧？你认为会？不会吧？新闻封锁，告诉他报纸不要登，就把他干掉了。时间过了嘛，这个拖2天就没事了嘛，这个很简单。所以我这个事情就是打钱的战争，这个事情就是一个 money game。那这 money game 在上层来讲的话，玩来玩去，我觉得川普老神在在。他根本不怕，他老神在在。他过2天真的会再跟你讲另外一个消息。昨天我看到 FT 有个报道，他们在统计就是说，怎么会最近的这个伊朗的这种飞弹的这个准头准了不少，对，准了，这个射击的准确度提高很多，对，但是数量大幅度降低，而且它的机动性很高，那什么意思你知道吗？他现在要快速射击。发射车射击完了，马上移动，那你打不到我嘛？就在这个，所以它的数量是非常有限，它没有办法构成大面积的破坏，但是可以构成有非常好的广告那个所谓的新闻的效应。但它有没有实力呢？已经没有实力了。没有实力了啦！你看到最后，我认为老美花那么多钱川普不会让了，因为这块肉已经在他嘴巴里面了吧？因为这个伊朗石油是谁的？伊朗石油是他的，他又不是要这个。他又不是拿回家喝，他干嘛？他代理权嘛，他跟跟委内瑞拉一样嘛，他 broker 而已啊，他是在这边，这里面都是他们在搞的，美国人在当 broker， 当中间人，在中东穿梭，这整个从外交军事到这个到这个人员
整套的东西一大堆人在这边勾结。所以川普讲我要他的油是真的，他本来就是要他根本什么都不要，他要代理销售他的油，他不是要他的油，他要控制全世界的能源的价格，要川普一个人控制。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欢迎你抖内相挺，用一杯咖啡、一杯好茶的心意，支持团队制作更好的精彩内容。而你的超级留言，我都会认真看的。这里边今天到中国，你可以看到他这个代表团感觉到非常的单薄，而且呢，到了上海。也没有什么人来接机，这个会不会之前不是讲吗？你从连战开始，你每次只要去中国都是灌溉云集，过去中国你都要很多的大老板，而且这里面明明讲说，我是要重返荣耀，重返2005年的那样子的两岸和平交流的荣耀。那荣耀的过去的根本在嘛？根本在钱的交流。可是这次根本没有大商人要去，为什么？因为台湾现在赚钱的方向都已经完全改变了。之后你就讲，这2天我们看，这不要说这2天哦。这1年或者半年来，你要观察台湾的股票很清楚，我们的台湾会赚钱的公司离中国越来越远，对，台湾会赚钱的公司离美国越来越近。没错，今天台股呢涨了600多点，那又回到了33000点这个关卡。人家说清明变盘，看起来的话好像会往上变盘哦，是这个清明节前先下跌，清明节后有可能会往上涨。那的确如同宝杰讲了，实际上我们刚开始在研究这个市场的时候，我记得在2000年到2010年左右那个时间点，台湾有一个族群叫做中概股，是非常的畅旺的哦。当时台湾股市的某些程度，我们都要看早上中国股市的开盘状况的时候，跟着它一起走哦。但是现在大家已经没有在看了，没在看中国股市了，已经都没在看了。为什么？因为现在台湾跟中国的连结是相当的薄。台湾跟什么连结很深？跟美股连结很深。所以简单来说，美股昨天涨什么，今天台湾就涨什么。像昨天美股也是涨的，美股涨什么？涨什么迈威尔科技啊 Lumentum 涨很多这个 CPU 矽光子的，台湾今天很多 CPU 矽光子都是涨停啊，什么联雅啦、上权啊、波若威，这都是 CPU 的、啊。所以说我们台湾跟美国的联动越来越密切，越来越密切。对啊，还有台湾有些公司啊，你看像稳懋啊、宏捷科啦、全新啊，他们就说，我们要跨入 CPU，全部都跟着美国涨，美国设备涨，我们就跟着它涨。美国什么 AI 涨，我们就跟着它。现在台湾的所有的股票的涨跌，完全都跟美国联动在一起，所以这也可以解释为什么现在大老板呢不愿意去中国嘛，因为他们现在主要市场已经不在中国啦，他们当然没有要这样。你看，我就跟他讲，这有什么样一个状况呢？你知道2004年当时候的连战去的时候，那当时我们知道说以前的这个郭台铭前董事长就会去嘛，对，很多这个所谓资讯大佬都会去嘛。问题是他们现在厂商都移出来啦，伟创什么都已经把他中国厂都卖了，那当然就不要去了。那干嘛要去呢？他们现在都到美国去了，所以当然要去美国啊。以前是我要大量去中国投资，我要去中国投资，我要土地，我要人，我要各种资源，我要减税。是，现在根本没有这个需求了。以前我去的时候，比如说像我们知道很清楚嘛，这个郭台铭不是发生一件事嘛，他跟那王传福那边告来告去啊，他告来告去，他还写信给胡锦涛啊，那就是这样，因为以前的确这样需要，现在有没有需要？工厂都没了，很多都不用，就不需要啊。那譬如说，还有本来在2004年、08年的时候，还有很多人去找中国内需。所以当时也很多中国内需的厂商会愿意去啊。那所以呢，我们知道现在我们台湾去中国内需的呢，你看鼎泰丰都回来了，85度 C 啊，一大堆都完全都没办法了，铩羽而归了。对，就连我们台湾的什么自行车都很惨啊。所以我就跟你讲，没有厂商要去，这就是这样。所以你看，我们现在到中国去的相关的投资是大幅的减少啊。那你知道，而且我们知道，以台湾的这个供应链来讲，为什么他们看到中国会害怕？我们知道最近一段时间，我们看台湾的这个 PA39不是往上涨吗？台湾最近还有面板股在往上涨吗？我就跟他讲啦，台湾那些所谓的什么矽光，这个所谓 LED 啦、太阳能啦、面板，都是被中国杀的啊。就过去都是被中国杀得很惨。为什么这样说？那因为为什么会这样？2008、09年的时候，当时马英九就主张跟中国交流嘛。中国交流，我们不是说过吗？中国很多那时候不是有面板女王来采购吗？大家记不记得？那你知道那面板女王来采购，她在做什么吗？她是去认识你，你们有谁可以挖，把你挖走，挖走台湾多少很多 LED 的人才、太阳能的人才、面板的就这样被挖走了。因为当时不设防啊，不设防的话，我们产业就完全被掏空了。被掏空之后，你看他们现在产了那么多年，能够重新回来是谁？美国的关系啊，因为美国有 AI 啊，美国有矽光子啊，美国有这个 SpaceX 啊。这样才会重新起来，对，不然他们根本不可能重新起来。因为我们看到它其实是一刀两断，一刀两断有2个关键，就是当我开始一刀的时候，
楚河汉界。对，美国现在刚刚讲，我们现在的上游是什么？我们知道 AMD， 我们上游是 NVIDIA， 我们上游就是 SpaceX， 他们不会下单给中国公司，所以呢，他们会把技术给了台湾公司。另外就是我们刚刚讲我们的面板啦，我们的这个所谓的记忆体，对，中国那一产就一大堆，对，它的产量产能是非常庞大，是你根本不可能跟它竞争。对，现在呢，我也不买你的，我技术也不给你了，是台湾才有办法喘息，是我才有办法化开。对，台湾现在我现在到中国招跟他播嘞，是啊，结果你这里还要把我拉过去，对啊，所以才说为什么现在这个牌在台湾打不起来，原因就在这个地方，就是从2018年这个川普开始把中国跟台湾，中国跟美国的产业把它划开之后，台湾就注定一定要选一边，因为为什么在过去中国跟美国他们是一起，中国是所谓的这个工厂，美国是市场，两个这样的时候了，当然了，我们台湾就只能够往这个市场那一边去靠，我们只能往中国去靠。但是现在不一样，他把它划开之后，我们当然只能往美国去靠。所以我觉得目前为止的这个情势完全都跟过去不太一样。你现在去问台湾很多面板厂，他们讲到中国那一段都讲讲到 LED 啊，他们也是对中国这抱怨很多。讲到这个太阳能，他们对中国抱怨很多。你讲到这个台积电也认为说，对啊，你也挖角我们非常多人，所以才说现在台湾的产业界跟中国产业界某些程度来讲是竞争对手。竞争对手的时候，你怎么有可能会跟他这个密切往来？所以我觉得这个情势是跟过去完全不一样的。好，所以 Kevin 刚才讲的，今天我们看到涨的很多的公司，今天看到很多的矽光子，这个矽光子的关键都刚刚讲吧，因为现在美国越是越跟台湾结盟。你现在最新的 AI 科技都跟台湾结盟，所以我们可以拿到最好的科技，而且现在美国也不会下单给中国，所以我们才会免于中国的这种量产的追赶。这个是台湾现在一个非常好的机会。结果现在有人把我们给拉过去。最近不是有一个展，就是从明天开始嘛，这个所谓的一个 Touch 台湾。以前 Touch 台湾都在讲什么？哎呀，我那个面板用在手机用顶多了不起，说我现在那个智慧车厢就慢慢的从这个所谓的一个电视机慢慢移到什么智慧车厢，自己也没有人在讲那个东西。尤其是今年的 Touch 台湾非常不一样，它宣传的时候第一个口号叫做矽光子，第二个就是我们上个礼拜来的时候有讲过的 FOPLP 面板及散珠型封装。各位有两个龙头，一个叫做友达，一个叫群创。对，友达跟群创新一波涨出来了，后来友达跟上了，为什么？友达在很早之前就被马斯克盯上，就是我要用你的 FOPLP 面板及散珠型封装来做我太空用的 AI 的射频晶片，请你注意射频晶片不需要用到最高等级但是它用到 FOPLP 代表什么？它可以很大量的生产，而且达到一定的技术水准。那第二个，友达它最近在红什么？友达最近在大涨，在涨什么？就是刚刚所提到的矽光子。矽光子为什么？因为矽光子坦白讲，大家可能听到这个名字，我做了几张 AI 图我相信大家看了以后应该可以很快速的就能够理解。来，我们看第一个图这个什么叫矽光子呢？传统上面台湾有很多光通讯。宝铁，光通讯我这样讲好了，光通讯有很多其实 level 是很低，就好像你那个电话线有没有？电话线那个 jack 有没有？那个等于说插座拉那个电话线，只是说你改成光纤。可是你真的要变成矽光子，还有个关键的技术叫做 CPU， 要把它封起来，然后封起来。对，大家来看看这个荧幕上，如果荧幕上看得到这个东西，有点像那个什么 USB 那个东西。这里面呢 USB 的东西，这里面有所谓的发光源，然后呢譬如说有光有电进来之后，变成然后光，然后电再出去，变成这个光通出去电光之间的转换，这个就是矽光子的一个缘由。可是这个是属于低阶的状况，为什么？因为现阶大家我们注意到，以前的这个光通讯中间这个叫什么？叫铜线。你运算的速度很快，就你输出去的时候速度，你生产线上面那个输送带的速度很慢，那你算再快，生产再快没有用嘛？也就是我车跑再快，对，我的道路很烂，我也跑不快。那工程师呢就绞尽脑汁就想了一点，我就把这个东西跟那个晶片靠在一起。可是大家做到一件事，理论上把这个东西跟晶片把它融在一起是最好，可是目前的技术做不到，成本太高了，所以就把它这样，就把它并在旁边，等于说减少这个原来这个传送到这个晶片的这个距离，就等于说把它连接在一起，然后再把它包起来的这个技术就叫做 CPO。各位你知道吗？很多台湾厂商其实以前比较就是原地踏步的，他就是做 LED 灯泡啦，做 LED 灯具。可是像我们台湾，我们友达就是跟这个所谓的富彩投控等等一起开始从 Micro LED 从那个LED 变成 Mini LED 到 Micro LED 等待黎明，等待什么？搭上 AI 的浪潮。今天他们如果不用在 AI 的光通讯，他们也是怎样？就是普普通通，不要讲死路一条，就是等着被那个什么内卷被竞争。因为中国大陆 Micro LED 也起来，可是因为我们跟美国的光通讯的这些大厂
我们帮他做零组对件，好，比如说帮他做这个光纤盒，帮他做那个 jet 那个这个收发器 receiver 接收器。所以说你看哦，光是发散的，你打手电筒打出去就是发散。那上次有讲到一个光耦合，就是把那个光束聚集在这个有点雷射原理。你看这个 micro LED 多厉害，它一次可以细的光束可以发散出至少100个。那你说用雷射就传统的这个方法只能有10到16个。好，我再讲最后一个，你知道传统的这种所谓的光收发器大概30瓦，我们这个地方 micro LED 只要用到1.6瓦，这个就是台湾的春天。轩，刚才讲的是，现在你今天郑丽文去以后，觉得整个人单影资、形单影资的重点上没有人陪你。像刚刚讲到江思聪说的啊，现在的台湾的利益、台湾的投资根本不在中国啦。对，当然，因为这个很现实的一个问题啊。你现在整个全世界，包括今天整个台股哦，主流资金80%在电子股哦，甚至你如果把 AI 算进去的话，那不计可数。但宝德给我反问一件事情：中国到目前为止，它在整个 AI 的市场，包括它的先进制程，以及包括它的占，包括它的领域，它是有领先地位吗？没有，完全没有。所以这个东西你也不一定要讲政治因素，而是说大家本来就会趋吉避凶，加上中美现在避的状况。但我要讲一个数字。你知道到目前为止，台湾哦投资以前当然鼎盛的时候我们不讲，到了今年最近这1年，去中国投资哦，台湾哦西进的哦，你知道总共资金多少吗？我看到那个数字我吓坏了，只有15亿美金啊，只有15亿美金。那以前多少？以前我们讲，以前那个上折我们讲是100亿，甚至现在连1%都不到。对，现在有些区域连1%都不到哦。比如说我现在讲的一个区域，一个叫江苏。江苏以前就是我讲到的，它可能是我们讲上百亿层级的这种美金在投资，今年到去年1.9亿，只剩下美金哦。比如说你想偌大的一个江苏，甚至是我们讲有一些先进的区域，结果台币大概只有50-60亿投资，只有50-60亿。来，我们讲一个更可怕的，越靠近政治核心，它的那个我们讲了越可怕，北京只剩1600万美金。就是只剩下5亿台币左右。讲江苏那还有昆山还有很多台厂，台厂现在你不能出来，我还是要继续投资，我要 maintain， 不然我如果不投资，我连那些厂都没了。对，所以我还有1点多亿，可以到了北京连1亿都没了。对，连1亿都没有，连5000万都没有，3000万没有，只剩1600多万。好，那你宝杰，你刚才讲一个重点，说有些人是因为过去有一些投资哦，他可能有一些包括我们讲的折旧或者有一些相关的问题，厂盘的运行，所以这变成什么修抗贼。比如说我举一个例子哦，之前台塑集团曾经跑到中国去，那时候他曾经赚过钱，我们不能说否认过去没有赚到钱的事实，包括台剧、包括亚剧等等的。那时候他干嘛呢？他去学中国那种垂直整合的一条龙大规模去生产相关的这种塑化产品，所以那时候当他 cost 到，而且产量放量的时候，第1年真的赚到钱，那时候赚到28亿人民币。结果等到了今年，你知道他现在剩多少吗？赔24亿人民币，都吐回去了，全部吐回去，因为产能过剩。跟之前讲过的钢铁一样，全部都用倾销东道的方式，所以导致说它原本赚钱的东西现在变成负债。我看到有一个数字，我吓坏了，因为它资产有所谓的我们讲的净值，它资产的净值原本在中国那边呢，它投资大概70几亿元左右。就宝德哥，你知道现在我讲的是台币哦，剩下多少钱你知道吗？大概剩3-4亿左右。剩4-5亿，所以说它账面现在现存所剩余的价值，大部分都是负债。所以你想，塑化已经是我们过去西进里面算是首屈一指的哈，但它当然也是受害最严重的。更遑论到很多，为什么我不讲科技产业，不讲 AI， 也不讲半导体？因为这些公司，除非说它本来就有在那边设厂，或者说它不涉及到一些机密的，否则根本不会把脑筋动到中国去。是的，当然我们在这个产业里面有一个字，我们过去很少听到。现在越来越多就是信任2个字。他说为什么现在美国人愿意把东西交给台湾？就是我信任台湾的产业，我信任台湾的产业有几个重点是：第一个，你要确定我的资讯不会外流，我的机密，还有我要求你的东西你要时间给我做到。我那时候看到台积电吧，他说我可以早上开会，中午画图，明天我就把东西交出来了。这种的速度，这样子一个忠诚，这样的一个保密是别人不可以的。那现在中国出了一个问题，海康威视，大家都全部都在退。为什么海康威视不被信任？为什么不被信任？委内瑞拉用你的海康威视，今天伊朗也用你的海康威视，就你的海康威视反而很容易被人家骇入。这个骇入不知道是你自己留个后门，还是你很容易被人家弄。反正就是你现在做的这种监视器，
已经变成各个国家的安全大漏洞。对，没错。实际上，这个最新的一个消息就是海康威视呢，他们这个非常多的这个高阶人员，约莫有300多个人呢被带走了，被调查。为什么被调查？因为中国人怀疑，就是说，因为这一次，包括说像委内瑞拉、马杜罗被抓，甚至在这一次的这个和美尼被斩首的这个过程里面来说，海康威视似乎是很多资料泄露出去。如果大家记得的话，我们不是说吗？以色列不是就说他们在过去1年来的时候，收集了非常多大量和美尼他所有的资料吗？他们不是都把那些资料、所有的影像都收集到这个以色列南部的一个资料中心里面去跑，跑了之后，把他和美尼他自己本身的这个生活形态，跟他所有保镖的生活形态都记录得非常清楚。他什么时候会去哪里，什么时候会去哪里，都知得非常清楚之后呢，他们才执行了这一次的斩首行动嘛。他们就是说还要再三的确认，那就是海康威视，对，他就是用海康威视的东西啊。对啊，那为什么会泄露呢？所以他们要调查说，到底是海康威视你是治安出了问题，还是就是说你真的就如同中国很多人怀疑，就是海康威视是不是把这些资料给了这个以色列啊，内神通外鬼，对，或者给了这个委内瑞拉？好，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假设委内瑞拉能够被斩首，假设是这个所谓这个所谓和美尼被斩首，假设这个马杜罗会被抓走。请问中国用的是谁的系统？海康威视，对啊，一样的东西啊。所以有300个人被抓，一样的东西的话，那当然了，对习近平来讲，你可能会危及到我的安全啊。如果如同是这个以色列说的这样，他们可以收集那么多资料，然后把和美尼的过去1-2年的甚至他的生活情况都收集得非常清楚。美国可不可以把习近平的很多资料收集得非常清楚啊？我可以知道你在哪里，我怎么样。这当然是非常大的威胁啊！所以才说，这就是中国最害怕，就是说，有时候呢，到底是中国自己本身的这个安全系统太差，被人家骇客进去，还是你真的把这些东西泄露出来？对，这就是大家会担心的啊。所以现在听说各国啊都在传言退货，都在退货。不是有个传言吗？就是说习近平知道这件事之后，他就说要把这个北京的很多的 camera 都给它换掉嘛。所以来跟你讲，这就是什么信任。因为你掌握太多讯息的时候呢，人家如果对你不信任的时候，他真的会对你的产业造成非常大一个动摇的程度。你在有了解台湾经济都知道2兆双星会变成2兆伤心，然后知道面板跟DRAM呢，这个对台湾来讲，我可以做很大的投资，本来我们就做了很多的资源，没想到都惨赔，让台湾非常难过，还有人为此坐牢。可是现在涨的股票里面，DRAM也起来了，面板也起来了。我们的2兆双星居然都复兴了，那不但是复兴很多成熟产业，不是面对中国的竞争吗？我们知道压力也很大，对不对？现在这一波更夸张的是，刚刚施宏讲到，离美国越近赚的钱越多，离中国越远，离中国越近你越可能赔钱。现在连很多的成熟产业，包括说联电，今天都大涨，那涨到大家觉得莫名其妙的。对，就是大家要寻找自己新的一个发展的一个价值，比如说像面板啊，面板你就不能传统，你守着面，你价格打不过中国大陆，那 OLED 又做不过韩国，对不对？那就怎么办呢？就是守住 mini LED 之后，往 micro LED 一跳上去之后就很快，然后就发展成细光子的光源。那今天刚刚我提到说联电，今天联电这个成熟制程的这个联电，大家觉得奇怪，今天台积电就是也还好，为什么今天联电会涨停板？当然不是因为它这个代工的一个不是联电，不是因为那个代工的成熟制程嘛，因为它切进去了细光子。其实它之前呢，它就曾经从那个所谓的一个细中介层、高阶制程，它没有办法像台积电一样先做，譬如说7奈米，这个所谓5奈米、6奈米，这个3奈米，它就先从细中介层的材料。他先取得，现在他又跟比利时微电子又合作，拿到了细光子的权利。然后呢，细光子权利之后呢，他就可以来用这个所谓的一个细晶圆的方式，12寸的平台来帮他来打造。因为我们说细光子就是把光子放在细的制程上面，所以还是需要细的制程。所以说在这个地方来讲，联电就开始又踏上去细光子这一步，而且。我刚刚不是说到一个重点吗？我刚刚不是介绍这个整个细光子流程很重要的一个重点，你要退居，你要被淘汰掉传统的这个光通讯，还是要升格为细光子的光通讯？很重要的一个手续叫做 CPO 共同封装光学。那在整个就你那样对，就是我要把它封装起来。对，那在联电集团里面，只有一家公司又有 Mini LED 的这个技术，它可以跨 Micro LED， 然后本身又有这个封装技术，那就是宏奇6168的宏奇。宏奇本身就一直在这个半导体封装跟晶片的封装一直在做努力，而且它本身是台湾很早从 LED 跳到 Mini LED 的，等待黎明。现在等待什么黎明？细光子来了。现在联电它的老大哥已经切入细光子，那整个集团就只有他会做这个所谓的 LED， 对不对？就像比如说洪家军里面有一家公司叫光弘界涨停板，当年可成的洪水树就是这个
苹果这个地方等于说这个好像获利不好，就把这个 LED 一家公司卖给了郭台铭郭董。郭董那时候他的 LED 版图，他一直想说要打败日本，他都想说我要做 LED 电视，结果他就版图里面就缺一块，缺那个发光的这个上游，他就把那个光虹买下来。现在一样，红旗就是整个的红家军里面能够做到 LED 的这个所谓的一个精密，又可以做到封装，有这个封装技术切入 CPU 之后。联电才能够真正的现在它只是一只脚踏进去 CPU， 现在有红旗的帮助，它等于说可以2只脚跨足在这个整个的矽光子。那我现在不懂啊，那你现在刚刚讲，我现在 CoWoS， 也就是我今天要说把这个所谓的这个 GPU 跟那个所谓的高频的这个记忆体封装起来用 CoWoS， 我现在这个所谓的这个矽光子也是要封装，那只有台湾人会封装吗？这个因为是我们有所谓的一个学习曲线，那 CoWoS 是这样 ，CoWoS 是三星也号称会做嘛，对不对？对啊，可是良率啊。良率的问题啊，那比如说最近不是日本这个日本不是这 Rapidus 也说，我将来要拉近跟联电的这个所谓的一个距离嘛。可是重点就是说，我们台积电 CoWoS 这个地方就是 Chip on Wafer on Substrate 这个东西是台积电已经发展了10几20年，有具备了非常多的参数。那今天的这个所谓的一个 CPU 共同封装也是一样，因为我们台湾本来就有很多的光通讯，只是说当时没有光子。现在就是有矽光子，你要知道，大家知道一件事，台积电也是不过是在这几年开始才有加速矽光子。像黄仁勋去年3月份来的时候还说，矽光子可能要等一等。你看他这1年来速度多快，买了就是投资了 Lumentum， 投资了 Coherent， 最近在这2个礼拜的事情，就这几天的事情，又投资了什么这个迈威尔。所以说，就再的证明，就是说，黄仁勋、台积电在这个地方，在光通讯，就是说我今天我大量的 AI 运算出来之后呢，就是这个 CoWoS 是在晶片中的一个所谓堆叠的一个方式，运算出来运输的过程之中，那个矽光子的一个运输所需要的封装技术就是 CPU。不是，今天郑丽文真的跑到中国去了，我跟他讲，你说郑丽文今天这个动作，你要把它跟川习会2个包在一起，因为郑丽文今天在那边讲了什么话，他跟习近平有什么互动，会去影响甚至干扰到川习会的进行。郑丽文去的这个动作，它要搭配你要看到过去10年来台湾发生了什么事情。过去十年来，这个整个民进党政府的主导情况之下，有一个国策，什么国策？国策以实力换取和平。两岸和平的定义要靠什么东西？靠实力，靠我们的军人，靠我们的军备，靠我们的购买武器，这是我们的和平的基础。这样没错啊。可是郑丽文今天去不是哦，郑丽文今天去讲什么东西呢？他讲的是很简单，9·2共识一个中国，反对台独，这样就可以了。还有一个躺平。躺平我不知道了，可是，在学术上，就这3点就可以取得和平了。那么简单取得和平，为什么要选择有一条多的和平之路嘛？为什么要选择民进党的和平之路呢？这个是它主要的增加或是改变一个叙事的方法，一个 scription， 这是一个新的开始。对。这个开始要干什么用呢？要干嘛？拿来给川普用。我告诉你，讲给川普听。川普听，你看到没有？中国台湾的第1大政党，我们是中国人，我们都反对台独，我们不要军售。对，这个概念来跟川普沟通的情况之下，并不是要改变川普的政策，也不是要改变川普的任何的说法，都不是，是要改变他的想法。他达到目的了，真正就是为了这个。也就是这样讲，你如果今天跟川普见面，我就拿着今天郑丽文讲的话，也就是说。中国国民党都不买军购，而且还怎么讲？本来4月9号立法院要谈这个军购的法案，也就是怎么讲军购协商，我就不协商了，我就把你弄到15/16就会协商吗？我看起来也不会协商了，不协商就干嘛？我在台湾，我用国民党当你的军购，然后呢，我在国际场合里边又用国民党当理由去告诉你，从美国说，台湾不要买你的军购啦。我刚刚再重复一下啊。这个不会改变川普的政策，不会转变川普的做法，但是有可能他希望改变川普的想法。我不懂这中差别在哪里？这不一样啊，想法他还是会卖东西给台湾，他卖军武器给台湾。卖东西是已经到了落实这个层次，在这如果两岸都同时承认是一个中国的前提的话，那不要打仗就统一了嘛。这是他认为统一未来是一个未来进行是可能的事情啊。那川普说，如果真的是有这种可能性的话，我为什么一定要在布置？不会，我要是川普，我更吓到了，我怎么会让你统一呢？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欢迎你斗内相挺，用一杯咖啡、一杯好茶的心意，支持团队制作更好的精彩内容。而你的超级留言，我
都会认真看的。 57台每晚9点，宝洁点兵点出全球战略新布局。